点火，踩到底点火。轻油，踩轻点，踩轻点，油踩轻点，油踩再轻点，不要给底板油，踩轻点，给一点点油就行，给一点点，再给少给点，哎，油再少给点。哦，对，走向这样，快一点，踩快一点，哎，不，轻油踩快一点，啊，对。然后松油给脚底火，踩油嘛，好，对，好，再给油。哦，对，踩到底，然后再，对，踩到底，等转速下来再往上升，对不？理解吗？这还理解吗？再踩快，难度大不大？不大，多看那边镜头，美女。那边镜头要多看一点，多保持点笑容啊！啊，双油给离合啊，对，继续。再坚持个2分钟就可以。你拍就是我在问你话，你不看那边镜头对不对？你拍视频的话，你给你男朋友知道吧？他咋说？你给那边看那边视频，他不知道吗？那是咋说的？你感觉这踩油门啥感觉？你给我说一下。啊？挺好耍的，好耍以后多耍耍，可以吧？这耍的也给你给钱，对不对？反正跟我合作，我没有亏待过任何人。稍微松了，油门稍微轻点，轻点踩快一点，轻点节奏快一点。哎，好，踩一脚底火，稍微就是给一点点油，轻快的踩就行。重油，踩到底了吗？踩到底。好，就这样，保持这个。穿袜子能做到这点不？可以就行。我也想克里马萨干一拍完就解决战斗，还有1分钟，坚持一下啊！拍完这个视频休息一下，我来看一下。好，松一下，踩一脚底盒。踩。马上完，踩快点。对。马上完，5、4、3、2、1，结束。
我的腿！